一个礼拜，许多的互动上面或许造成一些朋友们的不愉快跟不舒服，那我也在这边跟大家说不好意思，也请大家多包涵。联访开始前，吴怡农先主动向媒体致歉，这已经是他一周内第二度公开道歉。有时候会疏忽，那也希望大家谅解啊，所以希望大家也可以接受我的道歉。补选行程开跑一周，吴怡农两度修补媒体关系。据了解，是团队检讨会的建议，吴怡农也虚心受教，不要让失言模糊焦点。团队中还包含前总统陈水扁文胆刘导被赋予总干事职务。吴怡农8号首场政见发表会，刘导就在现场压阵督军。他毕业于纽约新社会研究学院，曾经帮助过游锡堃、刘守成两位宜兰县长，后来不止历任苏贞昌机要，更当上前总统陈水扁文胆，更是总统蔡英文2012年文稿小组成员，请来重量级幕僚帮忙操刀。吴怡农选战策略也曝光，是当面的跟每一位选民当面的解释我们对各个政策的具体的主张，大街小巷只要有座谈会我们就会过来。除了每周二四谈政见，吴怡农在基层也透过地方议员强化组织，每天晚上固定街头宣讲，还要办户外客厅会，也就是庙口开讲，要用政策争取选民认同。菜市场、公园，然后小型的座谈或者是商圈的街讲，我们的民众知道说他打选战其实是有想法，而且是有政见，是有做法。不要再佛系打法了，要给他降回去。选战剩不到一个月，吴怡农坚持和民众面对面谈理念，用理性清新形象区隔王宏威主打的仇恨牌，全力评审。三十李维婷、侯强 SN 小组台北报道。